中央电视台，中央电视台观众朋友们，您现在收看的是体育频道为您现场直播的2012年世界羽毛球超级联赛中国大师赛的比赛。这是本届大师赛女子单打第二轮的一场比赛啊，这是由中国的选手王世贤迎战日本的选手三谷美菜金。值得一提的是呢，日本的球员三谷美菜金呢，他在本届中国大师赛的第一轮是战胜了中国的球员王琳，那进入到第二轮的。我们也知道王琳呢，他前一段时间呢是受到了伤病的困扰，对，他的好像是也是在大师赛吧？对，好像是膝关节是吧？交叉韧带断裂。交叉韧带断裂，对对对，就经过了一段漫长的恢复啊，我觉得可能这段时间是王琳比较就是怎么说呢，需要他去。咬紧牙关啊，去这个努力的去抗争的一段岁月。对，但运动员做过手术之后，恢复起来相对来说确实很吃力，很吃力。那有时候我可以说是力不从心，压力也大，压力。然后呢，自己也会很焦虑，因为你看着队友一直都在比赛，一直在为国争光，可是我还躺在病床上，那感觉是很痛苦的，我觉得。现在屏幕上出现的是日本的球员啊，三谷美菜金，这是一个非常年轻的球员啊，他是90后，91年出生的一位选手。三谷美菜金呢是91年的9月4号出生，来自日本的石川县，身高呢不高，1.60米的身高。那这是王世贤。王世贤呢也是来自江苏，他是苏州的球员啊。王世贤是一个打法跑动非常灵巧的。王世贤呢这一次呢就是遗憾呢是没有代表中国参加这个伦敦奥运会的这个比赛啊。对，当时其实我也挺，就按个人感情来说我也挺遗憾的，因为当时我也没想到他会去不了。但是应该说就是中国羽毛球队确实它是一个人才济济的一个整体啊，就是说无论是男单啊女单啊，这个男双女双，包括一些这个就是我们在各个项目上都有很强的这个人员储备。对，很多，特别是女子，特别是女子，对，没错啊，女一直是女单和女双这都是比较突出的，一直是中国最强的项目。对，所以这个运动员有时候就是要面临这样的考验啊，教练员可能也是在斟酌的时候他也会比较费脑筋啊，到底派谁去不派谁去。其实水平都相差的不多，就看在比赛中的临场的变化。这个三谷美菜金呢，他是2010年在澳大利亚羽毛球公开赛当中呢是获得了亚军，然后呢在2011年的4月，当时他在亚洲羽毛球锦标赛从资格赛晋级以后，在首轮当中他是2-0爆冷，当时战胜了中国的球员汪思，对，所以说还是具备了一定的实力的。日本的羽毛球也是算他们的强项，对，而且他们的运动员品质也是比较顽强的，没错。比赛开始啊，首先是由王世贤来发球，后场高远球，
这个一上来可能对于场地的灯光啊，可能还需要适应一下。就是做的黄衣服的是羽毛球的女子单打教练杨代宁教练。好的，嗯，看到也是反拍勾了一个对角线。这个王世贤的打法呢，我们请伟杰再给大家介绍一下吧。其实王世贤的打法主要是通过拉开突击，他通过他的跑动呢，然后的连贯性，拉开对方的距离之后，然后再创造他的进攻。其实我觉得他有一点像原来的龚志超，因为龚志超王世贤的他的步伐特别的灵巧，轻巧，就你看他在场上跑起来不是那么费劲儿。对对对。哦，运气球，这个劈杀滚网以后落到了对方的场地上。像女子单打项目主要是高球很重要，对，高球要拉开对方的距离，所以说经常会看到两个选手对拉底线，对，然后这个多拍在底线这种对拉，对对对。刚才是三公比赛金的反拍的一个挡网啊。这一分我们可以看到，就王世贤他是想通过控制对方的网前啊，来寻找机会。一开始比赛都不会用尽全力来，因为可以说是试探性的。三宫北赛金呢，他也是这个今年啊尤伯杯日本队的主力成员，代表日本打了尤伯杯，然后呢在尤伯杯里面呢，他帮助日本队是进入了四强。从他的打法来看，还是挺成熟的运动。这个一上来，可能对于场地的灯光啊，包括风向啊，这个运动员都要有一个适应的过程。对。王世贤呢，身高1米68，他也是比较年轻的一位球员啊。虽然是久经沙场，但他其实年纪并不大，90年2月出生，但是算是成名比较早啊。
对对对，因为他在他们这一批里面算是很突出的一个。嗯。我还记得原来带他去打世界青年锦标赛，在加拿大的时候。啊，对，混合团体。那是2007年啊，他应该是2007年世青赛，好像还比2007年早，尤其是还要早、加拿大。当时我跟陈金，带他们一起过去打了那个青年赛。是中国羽毛球女单的教练，穿红色衣服的是谭学华教练，黄色衣服是杨代明教练。这杨代明呢，也是国家队原来是二队女单组的主教练，嗯，对对对。界外啊，这球三宫美菜今天呢出现了失误，这是一个机会球，应该说算是手上的球吧。对，有时候。机会很好的时候能会很着急想去得分，想下分，对，对所以往往这种球就会容易失误。好球哎呀可惜了啊。日本这位选手他的整个技术很全面，很全面，对，我们看跑动能力也是比较强的，而且呢整个球感觉就是还是比较合理的。这是一个停顿的放网，应该说机会已经出来了啊。王世贤，像日本他们也是什么比赛参加比较多，可以说是以赛代练，嗯，所以他们的成长的速度也会相对快很多。嗯，这段时间我们可以看到王世贤头顶区的这个对角线啊，这个失误还是偏多了一点啊。这场球按前几分来看还是比较艰难的一场球，需要王世贤更耐心一点。没错，嗯。我现在感觉还是就是在下手的时候稍微有点着急，嗯。连续弹对方底线，哦，这是一个反拍的一个挡网啊，我们可以看到啊。日本球员呢，他们就是他们历来的传统就是这样，场上呢斗志比较顽强，对，而且跑动非常积极。这个我们通常说就是比较能磨啊，对他们，其实他们的整体实力还是到最后来说，到最后因为每个水平不一样，所以说提高的程度就会有局限化，嗯，所以说一直要出去多打比赛，然后跟强手提高他的竞争，就像我们中国羽毛球队，水平都相差不远，所以说在一起训练呢，提高就会非常快，对，没错，嗯。哎，这是一个集团优势，就是我们说的那样。是一个集体。比方说，你天天你跟王世贤训练，或者你跟那个李雪芮训练啊，对，这个对你的提高，你的训练强度啊，包括你的这个水平，自然而然呢就会比较好。对，因为你他们出的球的速度和球的落点，你会在平常能中感受不到。嗯。这是三宫美菜金啊，一个我们看接杀，对方杀中路，我们看王世贤杀中路啊，这球被对方挡了一个对角线。
这段时间呢，我们看到王世贤的失误还是偏多了啊，整个节奏打得稍微有点着急，不够耐心。运气球，嗯，就往往两个水平差不多的选手之间打的就是一种心理战术。嗯，11-9，三宫比赛金发球，后场高远球，直接下压啊！这球三宫比赛金呢出现了失误啊，压这个王世贤的头顶区，这球出了边线。这位选手的脚步特别积极，对，一个机会都不放过。嗯，没错。感觉日本球员呢，他就这名球员呢，他的球路还是比较合理的，对，可以看到了、嗯。而且呢，很多过渡球的质量都是不错的。对，他一直给王思贤后场高球，所以就在等待着王思贤犯错误，对，着急的打下压，然后他从中得到反击的机会。没错，这个这种打法可以叫做反手反击。嗯嗯。他的主动进攻能力我们看到其实并不强啊、嗯，但是所以说他出球都先给高球出去。对。反手放网，王世贤挑起来，反拍过渡。哦，这球差一点啊！这球也是有一个假动作的停顿，然后呢，正手呢再往前勾对点，角度稍微大了一点啊。其实当时这个球放个网，其实效果也是一样的，只不过他想。嗯，更快的得分，嗯，不想打多拍了。可这下就是想放死对方的，对不对？看到日本球员三宫比赛金这个步伐呀，确实是非常积极啊！看到他那个连贯啊，就是连贯的非常好。王世贤还需要把速度再提高一点，再提高一点点。嗯。因为整场的速度来说，日本这边比他节奏快，要快，要快，没错，嗯。
这个是就是推挑对方的头顶区，被对方抓到了啊。嗯，这个球，这个推球太平了，太平了，没错，就是你的高度弧度不够啊。对，反倒是让对方呢有机会呢加快这分的节奏，就是你自己呢没有办法去回防到位。其实有时候羽毛球，其实羽毛球的弧度很重要，很重要。对，你想拉开对方的距离是，就跟高球一样的，一定要有它的弧度，你才能把对方拉开。嗯。这段时间我们可以看到，就是王世贤还是失误偏多的一个球，在场上呢打得比较着急。又是一个失误啊！就是面对日本选手三浦美菜津，感觉王世贤好像没有什么就特别好的办法去突破对方的防守。现在来看，跟日本选手打，你一定要更加有耐心。没错，嗯。哦，我们看到日本选手这个防守反击啊，很顽强，非常顽强，非常顽强。对，这是一个精彩的多拍啊。现在日本选手呢抓住了王世贤，这段时期失误比较多，逐渐的把分差拉开了。19-11啊，王世贤又是一个正手劈掉的一个失误。对，你跟日本选手打，除非你有一拍可以打死他。对，如果你有这一拍，没有这一拍，你就要很比他还要耐心，嗯，比他还要积极。对。感觉这个球比较慢，偏慢一些，偏慢一些，对吧？嗯。第一局呢，我们看到王世贤呢自身的失误还是比较多的，嗯，所以呢，面对着这个防守非常好的，而且呢在场上步伐非常积极的日本球员三浦美菜津呢，王世贤第一局没有发挥出应有的这个水准，打得有点太着急了。嗯，其实日本选手特别喜欢打比较慢的球，嗯，因为他们的身高不高啊，所以说慢球对他们来说呢，他们有积极的跑动，嗯，所以说他们喜欢打慢的球，嗯。这对他们对方出球的威胁性就会减低。嗯。现在已经是日本球员拿到了第一局的局点啊，后场高远球，压头顶，再压。这球就着急下压啊，就这个满球对方的质量还是这一拍球对方的质量还是不错的，嗯，王世贤在头顶区这个有点着急下压，所以球是出现了失误。这样的话呢，日本选手三浦美菜津呢21-13啊先胜了第一局。我们稍微休息一下，等一会儿为您带来双方第二局的比赛。好，我们回到这个常州中国羽毛球大师赛的比赛现场，嗯，继续为您转播王世贤对阵日本球员三浦美菜津双方第二局的比赛。那么第一局呢，我们先请那个伟杰给大家做一个点评吧。
第一局王志贤主要是输在一速度上，嗯，还有一个耐心上，耐心上，两个人的技术其实不相上下，嗯，第二局我觉得应该在整个速度上和他的耐心上提高，这样才能跟对方抗衡，嗯。就速度上要加快，耐心上呢要比第一局要打的。是日本的速度一直牵制着他。嗯。就不要跟着对方的节奏在打，对吧？对，因为你速度突破不了的话，你的球就是处于被动的状态。嗯。所以说你要想拿主动的球，那你的速度一定要提升。嗯。哇，这就是三国美菜金啊，杀上网，我们看。对，第一局赢了。嗯，就放开手脚了。对，第二局放的会更开。嗯。因为他有第一局做保障，如果这局输的话，嗯，我们可以打第三局。这球王世贤好像在判断上，再看一下啊，这个比分。啊，这球是确实出界了啊。反拍推挑王世贤的这个头顶区啊，2-2。嗯，我们看到就是说第二局一开场啊，日本球员呢放的比较开，现在他有了一些下压的这种进攻，在第一局呢他基本上都是拉开啊，就是来拉高球，对方后场，拉对方后场。第二局呢，你现在看待现在他有了一些下压了啊。对，刚刚王世贤脚步没回到位。嗯。这个球，王世贤可能判断上有一点问题啊。嗯，有可能这个管刚刚第一局日本选手拉后场多的原因是因为这边应该是逆风，就是风向上，风向上应该是逆风，双方有一个判断，对，就是，我是顺风还是逆风，对，会有，因为如果场馆有空调的顺逆风会很明显，所以说第二局大概日本选手是顺风，所以说他增加了下压。嗯，压对方头顶区，好的啊，这个球压的质量很高。3-4啊，王世贤呢第二局还落后一分，日本球员呢要求换一个球啊。界外太可惜了啊！这球其实机会已经出来了啊，这个王世贤已经抢到了网前的那个点，正手呢也是要推挑对方头顶啊。我们看这个点，他已经是预判到了。对，整个其实第二局开始，王世贤的整个节奏上还是挺好，控制的挺好，嗯。这是一个手上的失误啊。有时候就是运动员可能要求的太高啊，对，就是说你要放到这个点上。开始。嗯，好的。就一般，
胜率这么多程度来说，运动员更喜欢第一局打逆风，因为逆风比较稳。顺风的话你会消耗很大的体力，因为你在移动的跑位上就要比逆风还要多付出。这个确实是因为逆风，就是说一上来运动员可能容易就比较紧啊，就是你一开始打逆风你就发力一下就多发些力其实也问题不大啊，因为你容易紧嘛，所以一开场可能我愿意多发些力打一打，这个我觉得这个是一开场确实是啊，一开打逆风可能要更有力一点，因为逆风我可以力量用大也那么没关系，你可以结合推和放网的结合，如果你打顺风的话你不是很敢推球，所以不能拉开对方的距离。王世贤的这拍收掉是他的特点。这段时间我们可以看到，就第二局开始以后呢，感觉就王世贤通过控制对方的头顶区，现在逐渐的得到了一些机会。我们看到这几分球啊，都是通过控制三浦美菜金的头顶来获得了一些机会啊。后场高远球，这是王世贤的一个自身的失误啊，压对方底线正手底线的时候这球出界，要求过高了，要求过高了，对，因为这个时候我觉得还是要求先把球打到界内啊，先进场，可是有时在比赛中不是那种情绪啊，不是很控制的话，其实不会想的这么多。这也是运动员一个临场的调整。对，当你到了赛场上，就其实一切都靠你自己。对。所以有时教练跟你定制的，比如说战术，其实有时候你还是很难灌输进去，因为其实你事先已经针对这个对手已经制定好你的战术。压头顶有机会，第二局我们可以看到，就是王世贤这个明显的战术啊，就是他通过控制对方的两底线，然后特别是控制对方头顶区，获得了一些这个进攻下压的机会。7-7，三浦美菜金也有点着急啊，就这一分头顶区对角线的回球还是有点勉强，太勉强了，他又怕回高球被对方抓住，对，所以选择了下压，对，王世贤终于把比分现在是反超了啊，8-7。漂亮啊、哦！看到这一分，王世贤就打得很耐心，而且落点打得很开，对吧？就调动你在场上不停地奔跑。其实当这个推球界外之后呢，你心里会产生，就下一拍我就会少一点力，少一点力，你又怕被对方抓到。对，就顺风的情况下，就是不是很不好掌握这个东西。王世贤把球挑起来，
弹对方底线。哦，漂亮！这球三宫美菜金节奏上还是抓到了啊，连续下压。对，连续的下压。啊，可能这个回就这一分球，他还是抓到了这个球度啊。嗯，对于体能来说，连续的下压消耗体能还是很快的。对，嗯。有时像王世贤用就是等待这种状态是在打乱对方的节奏，这也可以说是一种战术的手段。嗯，放网，好球，很可惜根本没放过去，是吧？其实这个点已经是在王世贤手里头了，对啊，还是要求的太高，就这个球其实放过去了，对方也会比较被动，就是说你只要能放过网，对方也是相当被动的。对对对，嗯，退球不到位，这个推球不好，嗯，啊，这个弧度太低太平了，被对方抓到了。对，因为在顺风的时候，它的下压的速度会比逆风快。嗯，再压头顶区。可惜啊，就是连续的压对方的头顶区，但是最后呢还是自己啊先失误了，而且前面有两拍很高质量的劈掉。嗯，一般女子的打法，她的吊球啊比我们男单会更好一些。嗯，他们的停顿和那种动作一致性，对，会更好，更好。对，因为他们的进攻力不强，嗯，就是你的杀球的力量其实并不是那么强，对，他们是通过高球和劈吊，嗯，得到的机会，对，反不如这个吊球的突然性要更好一些啊。对对对对，王世贤呢，他是小时候是在这个苏州体校，然后呢。2005年啊，应该是啊，进入到了国家二队。2006年进入国家一队。嗯，他是一个很在场上特别聪明的一个选手。对，嗯。他是8岁呢开始学习打羽毛球的啊。丝线呢做了一个界内的手势啊，啊，确实是，对，正砸线上啊。日本的这个选手他的能力很强，嗯，从王世贤的劈杀两边的来看的话，他几乎没有失误，嗯，就球。所以羽毛球的腿部力量还是很重要。对，就是你还是要靠跑动的。对，手法是一个方面，当然更重要的是你的脚下。对，跑动就是跑动越积极的话，你拿球的主动性就越大越强。对，没错。
这个正手啊快速的杀直线，还是对方那个拉球的质量不够啊。收掉，再压头顶，头顶区啊，准备滑板劈掉对角线，这个球出现了失误。这王世贤还是要打得更耐心一些。对，这个球，这个失误球他没打准，可以这样。有点着急，有点着急，没错。球不到位，对，被对方杀中路啊，杀了一个追身。我们说了，三浦美菜金呢，他是具备了一定的实力的啊。其实对于他刚刚这个换球，因为羽毛球打久了它就偏慢了，然后对于他顺风的场地来说，他想打更快的球，因为他的对他的进攻，对他的杀球有帮助。对，我们说了，这个三浦美菜金呢，去年的四月份他在亚洲羽毛球锦标赛，先是从资格赛晋级，然后呢首轮他是2-0爆冷战胜了中国的球员汪鑫。他的单打呢排名应该是29位，目前是。这日本选手以后也是属于他们的很强的一个竞争对手。没错，91年出生的球员啊，他的年纪很小，可是他的整个打法和整个能力的体现已经到达了，其实跟我们差不了太多的水平。对拉底线，下压，这个球很关键，漂亮漂亮！看到刚才这个王世贤反拍啊，往前的一个勾对角，这一分双方的体力消耗还是挺大的。对，在他们对拉高球的情况下，其实都在寻找对方的变化，在抓对方的变化。谁都不想先变化。12-15。压对方的头顶区啊，对方这板球回球不到位啊，被劈掉。对，然后王世贤抓住机会，这个正手的劈掉落点非常的尖。
这拍王世贤的正手劈跳也是他常用的得分手段，嗯，就算看压本领了。对对对，因为每个人都有他自己的特长。对，没错，我们看这板球速度非常快。对。那这板球就这一拍就不到位了啊。中半场球。嗯。今天王世贤这个运气也不太好啊，几次这个滚网啊，网带都不是很帮忙啊。日本选手其实一直给他的正拍，已经意识到他的正拍习惯性的出对角，就出对角啊，所以也是比较看得比较紧。对，看得很紧。上来以后啊，有时候你的特点其实会变成你的弱项，就是因为对方会去抓你的这拍球。嗯。好球，这是一个头顶区的一个直线啊，劈杀直线，劈杀直线，对，羽毛球它的握拍也很重要，有的是一把抓，一把抓的握拍呢，它很难变直线。其实到现在为止，也有很多选手他是一把握的，所以说他只能打对角，变直线变不了。还是自己的失误啊，所以有时候我们会给出的球会给到中路，让对方来分球，这样减少了距离，然后来更好的去判断这拍球的处理，特别是有风格场地，角度一大就容易失误，这一分，看到王世贤的节奏还是加的比较快。日本选手其实这拍球他也拿到了，只不过是没打过而已。球员三宫美菜金的一个失误啊，这也是一个手上球啊。对，他是如果他直接戳这拍球的话，也就过了。他用来拍停顿，他要停顿一下，对，停顿一下。其实还不如动作更直接一点好，是吧？可是，当一个动作成为习惯的时候呢，你就很难改变。特别是在打关键分的时候，越简单越好。对，你想的越多的话越容易出问题。界内啊，这是也是快速的压对方的头顶区啊，这球丝线是做了一个界内的手势。第十七这个比赛对于这个王世贤来说是到了最关键的时刻了。
后场高远球，对方直接下压杀中路啊，就突然间的这个下压、这个球不应该失误，其实这一拍的下压对王世贤没有造成很大的威胁。嗯，王世贤反拍接杀准备放网啊，这球回得不好啊，我们看到这个接杀也是啊，接到了这个就是半场球啊，给了一个半场球，给的过高，给的过高，前面一拍接杀是他的想挡近一点点，所以说挡下网。再搓压对方头顶，勾对角，再压头顶区啊。今天啊，王世贤的失误确实是比较多啊，手上的这种控制球今天控制的不太好，还是我觉得还是有点急，还是有点急。现在是日本球员三宫美菜金拿到了赛点啊，回放压对方正手底线，劈掉，好的。这个头顶区劈掉直线啊，好球不借了，这球太可惜了，其实机会已经是出来了啊，王世贤通过控制对方的网前，其实这一分已经是手上的球了，结果正手推挑对方这个头顶区底线的时候出现了失误，这样的话呢，日本的选手三宫美菜金就以大比分啊2-0战胜了中国的球员王世贤，也算是爆了一个冷门吧，进入到了女单的第三轮。观众朋友们，我们稍作休息，等一会儿呢，我们继续为您现场直播2012年的中国羽毛球大师赛。